哎呀，娘子，你是不是哪疙瘩有点不得劲儿啊？你唱的我腰子疼。娘子真的好调皮嘛？娘子，我董永遇见你真是三生有幸，能够娶到你，乃是我家祖坟都冒了青烟儿啊！哎呀，你又说骂话！我不也是稀罕你吗？你看，这衣服都破了，我给你补补。不必了，娘子，天气如此寒冷，就你这磨磨唧唧的性格，等你补完，我已经冻得梆硬梆硬的了。娘子不必多说，为夫去买点米面，去去就回。好比鸳鸯鸟，唱你这么拉嗓子呢。一跳，我咋没看出你跳来呢？看见没？看见了。你谁呀？哼，俺乃玉皇大帝驾前天庭大将，金凤玉帝发停。你是七仙女还是兔子精啊？你来干啥来了？哼，你私下前庭，玉帝已然知晓，特地命我下界53刻之前将你带回天庭受审。你若是不从的话，我便要了董永的性命。哎呦我的妈呀，妈呀，你们来人呐！干啥呀？别色了。这别胡说八道啊！我哪句话是要劫色的意思了？休要多言，与我走。你说你这架势，走就走呗。干啥去？我不得收拾收拾东西吗？这个得拿着。啊？哎呦，这个也得拿着。哎呀，还有点东西。哎呦，这个也得带着。走吧，够了。走了。路上加点小心啊！知道了。到地方来个信儿。谢谢啊。客气啥，都不是外人。七公主没等，你拿我当大傻子了是吧？什么玩意儿这是？我拿着这堆东西上天庭，怎么复命啊？我这东西多，你先送一趟呗。耶！我是天庭大将，我不是送快递的，休要多言。赶紧与我走！你说你老着什么急呢？我能不着急吗？53刻之前，要是不把你带回天庭，我就得掉脑袋。那玩意儿掉就掉呗，你省得戴帽子了都。你别跟我磨叽，你与我走。你看你这暴脾气。我也没说我不跟你走啊，那你倒是赶紧跟我走啊！我是没办利索，我怎么跟你走啊？你啥事儿没办利索，你不跟我走吧？那我不得给董永留个信儿啊？这留，你哎，人呢？猫。快些！哎，你知道了。研墨，摊开，蘸墨，刷刷点点，叠好。研墨，摊开，蘸墨，刷刷点点，叠好。研墨，摊开，蘸墨，刷刷点点，叠好。行了。干啥呢？准备高考啊！你说你写这么……
你给我出来！不是你，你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！不是你，真能耐呀，七公主，这么一会儿功夫摊三套煎饼了。味道还不错呢，你尝尝。我去你的吧！谁跟你玩的？我告诉你啊，你要不是玉帝的姑娘，我气死我了！老生什么气？生气掉头发。七公主，我求你了，时间不多了，你得赶紧跟我走。哎，你别拽我，你撒开我。娘子，别摸我呀！你干什么？娘子，你有人了。你说我出去这么一会儿，你把人都领家去了，你说你对得起他话？人都在这，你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你在我家这些年，你说我缺你吃短你穿了，别解释了，解释啥呀？这些年我对你都十个头了，你也不回头，你长没长点心呢？别话了，你说你干什么？这是什么玩意？真的，哎呀，刚才你不是出去买米去吗？我就在这给你缝衣服，缝着缝着，你说他就进来，这个人长得埋了马袋，举了帽子，叫我撒我就撞跟他回下去。你说咱俩日子过得棒。我还没挠着处理，我能出聊就聊吗？他就非得拽我，我就不想回这个屋，你就进来。你说你明白没？没有，你说太快了。哎呀，他是天庭大将，我明白了。嗯，咋？你就是大将啊？多少钱一斤？我是天庭大将，你拿我当豆瓣酱啊你？我不管你啥酱，动我娘子就不好使。嗨，董永啊董永，你一介凡夫俗子，怎敢与我天庭大将对抗？赶紧与我闪开，要不然本天将让你万劫不复。你别跟董永动手，他。脾气不好呀！哎哎，嫂子，敢还手是吧？敢还？呵，老娘我今儿跟你拼了！哎呀，不是，哎呀，完犊子！娘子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大将吗？你以为我治不了你是吧？你给我等着！哎，一支穿云箭，千军万马来相接。你干什么？来谁来来来来来来！别怕，俺托塔李天王，二郎神杨戬，哪吒三太子，巨灵神，十万天兵天将，奉旨下界。马来人了，嘿，哥几个，别让他们跑了，捉拿侵犯，杀！回来！哎，干嘛干嘛干嘛？瞎吗？哭谁眼呢？侵犯什么在事儿吗？在没你事儿。我们不是抓他们俩的，我们是奉旨上花果山抓猴的。啥呀？哎，那我这事儿。起来啊！哥，哥。我爸。